工作中呢，战役志愿者的温暖身影总会出现在我们身边。在沈阳市沈河区马关桥街道呢，有12名奶奶级的志愿者。别看他们年事已高啊，却用实际行动践行着以我之城护我之城的抗疫决心。昨天晚上结束都快8:30了。第一时间我得到我爸那打个卡，我爸一进屋了拽我手就哭了，老爸97了，他也特别支持我工作。我丈夫前几天不肾血管摔的那髌骨骨折啊，整个腿不能动了，躺在床上，那个才现在刚刚能行动，也下不了出不了屋。这12名奶奶级志愿者熟悉社区情况，经验丰富，和社区工作者一道早出晚归，忙在抗疫工作前沿。考虑到他们的身体原因和年龄原因，我们给他安排了，就是一个就是协助我们社区工作者进行大门的看守，第二个就是对于我们核酸检测现场一个距离的维持。献一份热，发一束光，这些奶奶志愿者是保障核酸检测工作顺利完成不可忽视的力量。看到我们来了之后呢，就也觉得什么心里也挺有底的，去各社区的老书记都回到各个岗位，大家的都挺有信心，有决心，照自己来，来着能战，战着能胜。有了他们的加入，确实给我们现任的社区工作者减轻了非常大的压力。在咱们沈阳市的各个核酸检测点位，有很多这样的志愿者们，年龄呢也从10几岁到70几岁不等。他们用无私的奉献与服务，共筑疫情。